哇！大产丫头和闺蜜到沈阳旅游，花3天时间窝在酒店不逛景点，把周围外卖全部吃到爽，是种什么体验？哇塞！还有我查了好久的八爪鱼拌面。早呀，小宝们，有谁和我一样，每次都为了便宜200块钱买凌晨的特价机票？这回到沈阳又是已经3更半夜了，还好兵马未到，粮草先行，我的外卖们已经在等我了。终于吃上饭了，我现在真的是又饿又饿又饿。哇塞！现在吃这个我馋了好久的酱蟹塔口，来沈阳好几次了，终于让我吃上了。真的一句话也不想说了。本来我都困得不行了，这2口下肚直接就精神了。它里面那个酱蟹有一股那个韩式辣白菜的味道，然后冰冰凉凉、软软糯糯的，再配上外面那个脆脆的海苔壳，真的巨好吃。哇，真的太爽了！来吃这个辣酱蟹尝一下。哇，好滑好糯，好像在吃海鲜味的冰淇淋一样。甜甜辣辣的，哇塞！还有我馋了好久的八爪鱼拌面，每次看翠姐吃都可脆了，我要尝尝有没有那么脆。虽然不怎么脆，但是好好吃啊！它是那种细细的面，超级入味儿，也是甜甜辣辣的，我好喜欢。好好吃啊！哇塞，就是这一盒要88块钱呢，你们感觉划算不？就它这个八爪鱼，只要不太烂，面很好吃，里面的配菜也好吃啊。还有一盒这个辣酱虾的塔口，这个也是一如既往的超级无敌好吃。哎，我真的很佩服东北的瘦子到底怎么做到的呀！每回来这边，我就是从下了飞机开始，这个嘴就和上了发条一样，不停的吃，而且总是很饿，然后吃到晕碳就睡，太爽了！哇，这是给我龟龟点的饭，我就替他尝一口。它这个米饭特别黏，好浓的肉香。怎么这么好吃啊？有种在吃海肠捞饭的感觉，但是把里面的海肠换成了那种卤好的牛肉小丁丁。哦，它就是牛肉版的卤肉饭。老下酸了这螃蟹。OK， 吃饱喝足，一觉睡到天亮，然后去找沈阳的朋友们一起打牌喽。中午回来就请丹丹对付一口嘛。每次住酒店最辛苦的就是机器人了。今天早饭我们也不多吃，就简单来这么一点点。哇，这2个花了我60大洋呢。金枪鱼的，上面还有鱼籽呢。有没有看过我上期沈阳外卖视频的小宝？上回吃完真的一直念念不忘。哇，这就是可健康了，里面只有一丢丢米饭，全都是蔬菜和鱼什么的，没什么热量。一口咬下去特别满足，有种在吃脆版金枪鱼蔬菜沙拉的感觉，还多了点那个海苔的鲜味儿。尝尝面包虾的。这个也是我朋友的，我就替他咬一口尝尝。感觉出门在外和好朋友一起，最好的就是可以每种都尝到一点点，因为我胃口实在太小了。上次沈阳一别，至今念念难忘。里面全都是草莓奶油，酸酸甜甜的。东北的老板真的个个都是老吃家，怎么这么会研究呀？我至今没有想出来他到底怎么把这个奶油灌到这个蝴蝶结里面的。桌子我擦过了。还有个巧克力蛋挞呢。一口咬下去超级酥，而且它是热乎乎的，居然还能爆浆呢。就是它虽然叫蛋挞，但是一点蛋的含量都没有，全都是巧克力。像那空口喝巧克力酱一样。这是我最期待的一个中间有一大块生巧，然后这一大圈全都是奶油。
这壳一碰就很脆哦。一口下去都能啃出牙印来。这个奶油也很动物哦。你们能听出来有多脆吗？而且它虽然很脆很脆，但是完全不会扎你的嘴巴，是那种酥酥的脆，还有很浓的黄油味儿。就是东北这些食物每个都好大好大，对我这种小鸟胃女生太不友好了，都啃2口留着当明天早饭吧。来了，哦，又见面喽，都塞满了，怎么？哎呦，还买了这个牛胸口、薯片儿、辣椒油，自己现拌。这个手套沙拉香，我就不带着它吃了。哇，好香，满口爆油。而这个肥肉的地方一点都不腻，是那种脆脆的，还能吃出来奶香味儿。哇塞，每一片都比我头还大了。这个我是特意和老板说不要给我剪开，然后这样大块大块的啃起来贼过瘾，满口都是那个牛油的香味儿，然后再用这个薯片给它叠在一起吃，就是脆上加脆。OK， 今日份进食到此为止，然后晚上就和朋友去一个影视基地当群演了，特别累，然后第2天又在沈阳玩了整整1天，走了得有10万步呢，玩了1天实在太辛苦了，晚上再吃点锅包肉不过分吧？而吃起来会比糖醋里脊更酸一点，然后更脆一些。有没有东北的小宝？到底这种番茄锅包肉是正宗的，还是那种黄颜色的才是呀？我问了好多老板，他们都说的不一样呢。还有一盒日本豆腐，这个应该也是东北的特色吧？我们那边都没有。好嫩呢，像鸡蛋羹一样，一点豆子味儿都没有。哇！太好吃了，真的很爱吃这种日本豆腐，回家我也得让我爸试着给我做一做。还有给我朋友点的这个炒年糕，咱们也替他尝2口，嘿嘿。哇，里面还有芝士呢。好好吃啊！里面还有鱼饼。可惜了，这份是我闺蜜的，我就只能分到这么1、2口了。它里面还有宽粉呢，然后年糕也特别软糯，味道有点像那个3养的奶油火鸡面。还有一个小饭团儿。合理饮食，拒绝浪费，这个也是我龟龟的哟。我们今天就吃到这里吧。还有什么想看我吃的，记得留言哟，拜拜喽。